拜托大家多多支持。他是民众党所提名的新北市第2选区议员参选人黄琪翔，只不过顶着法国高等研究实践学院博士学位，又是现任中国文艺协会副秘书长的黄琪翔，现在却被爆出竟然是中共惠台31项措施的统战样板。翻开2019年的中国官媒《新华日报》，清楚写到黄琪翔2017年带着妻小到中国的淮阳工学院任教。接受采访，黄琪翔更称吃得好、住得好，妻子还说不要再换工作了。接受官媒海峡飞鸿访问，黄琪翔也大赞中国高校公开透明，还曾说淮安就像自己第2故乡，引发争议。我要讲一句话：谁卖台，我一定跟他战到底。尽管操刀选务工作的民众党立委蔡壁如话说得很重，但网友仍不领情。有人就说果然是同路人，原来都是中国喜欢的人选。还有人说两岸一家亲，不意外。他想要两边讨好，你去提名一个曾经是被中国当作统战样板的人，那对民众党的政党形象是非常不利的。陆媒呢转载了这些台媒的报道，互相转载各地的新闻呢，实属常态。面对质疑，黄琪翔强调自己是接受台湾媒体访问，没想到会被中国官媒引用，只是被当中国样板都后知后觉，摇身一变成为民众党推荐人选，也让提名争议再添一桩。3人全网大风周凯台北报道。